再一次哦。再一次。这样就 OK 了。来，你好。对，你是做好，你要完成，我会告诉你要多少时间，很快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再帮你找到。哎，对对对。可以不用切啊，因为我们一贴只是一个标章。对，都会有什么争议啊？主要是我们会验完的，如果是检验合格的话，我们会上网。那到时候他用那个车牌电子查就知道了。他不会说，除非是比较像一些工地区，他没有架设的话，主要我们是针对那个黑烟，就是还有车才会有地状污染物就可以了。车子都会过，可是也不一定可以跟你保证一定是，大部分都会过。因为像顾客的那个哦，是哦，好，谢谢。结果表会给你。这很快啊，对。有些地方，你如果在台北市，可能就很难预约。哦。他等一下拿过来给你。好，谢谢。谢谢你。不会不会。如果你们有车友要验的话，我们会有一个，等一下报表会有一个时间。OK， 好。我们你有没有全省的这种检验的那种地址吗？对。好，我可以拿给你。这个是全省的。OK， 还有澎湖那边没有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哦，太好了。就可以请他们，就是看他们所属区域去，然后我会跟他们讲，有一些要预约的。跨县市都可以去啦，对不对？都可以。这个不管你是跨县市要去台北验也可以，哪边去哪边验都没有。看这个地方要小心。所以，我们会请你们说，你们一定要听我们指示，要开慢一点。好，因为有时候开太快。动下去，你的保险杆或什么地方，车就要卡在那个轮胎让它稳就对了。我会先去看，因为有些会用上条的方式，就把它马力锁起来，然后让它排烟比较少，所以它也会先看这个问题。啊，这个标章有期限吗？有，1年，所以1年要验一次。以后可能会都这样子。好。然后他可能到时候会给你一个类似你。今天11月1号嘛，他会给你前2个月，你就可以先验，但是你的期限也是会从11月1号开始算，不会说你验11月1号，那明年就后年就11月1号会一直往前，不会，他现在就是给你一个，你可以提早来验，但是你不能延后，但是了解，不算了。他这个规章有什么宽限期吗？比如说我的是11月1号，那他有没有所谓有效宽限期？那大概多个3天也没有了啊，到期就是到期，直接对，到期就到期，因为它只是针对特殊路段下去看的。哇，好大张哦！然后领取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。